作者默默，演播人巨五八雅居。欢迎继续收听《武林巅峰》第3505集，又是一个神君。雪妖神君生前精通血道和御兽之道，这一点在整个雪妖洞天内都是极为明显的体现。那血狐便是血道的彰显，而这里形形色色的幽兽便都是御兽之道的体现。凭什么得了血道的传承就能继承整个雪妖洞天？还有一点让杨凯感到不解，那就是这血狐的位置并不算隐蔽，在老板娘交给他的那一份地图上也包含了这个血狐所在的区域。换句话说，之前绝对有前辈仙人走过这个区域，可那地图上却没有明显的标注。若这血狐以前就有的话，为何这么多年来从未有人说起过？毕竟这血道传承的事情非同小可，随便一点消息流传出来都会闹得人尽皆知。事实上，除了这一次血妖洞天开启，还没有人听说过有这么一个血狐，也没听说有这么一份血道的传承。如此一来，只有一种解释，那就是这血狐和血道传承都是最近才出现的，以前从未出现过，所以那些进入过血妖洞天的前辈仙人们才对此事一无所知，那地图上才没有标注。这一次进来的武者是第一批与这血道传承有所接触的人，可若是如此的话，那就有些说不通了。血妖神君在此设下考验，欲将自身血道传给有缘之人，没道理隐藏了这么多年，直到最近一次血妖洞天开启才显于人前。他真心想要寻找衣钵传人，这血狐早就应该出现在世人的视野之中才对，藏得太深，最可能的结果便是衣钵失传。想不通啊，想不通！杨开晃晃脑袋，参悟那血照经的下半篇。不管如何，这血照经绝对是真货，如此精妙的功法举世难寻，杨凯也只能走一步看一步了。时间流逝，围坐在枯骨四周的众人身上血雾萦绕，沉浸在血照经的玄奥之中无法自拔。在所有人都没有察觉的时候，一点幽光忽然自那骸骨的眼眶之中亮起，那幽光很是昏暗，似即将熄灭的灯芯无声无息地从凹陷的眼眶之中飘荡出来，围绕着骸骨转悠了一圈，然后飘到了曲华生面前。幽光浮浮沉沉，似是在寻找着什么，在曲华生面前并没有停留多久，便奔向下一个舞者。在曲华生右侧不远处的便是那曾经藏拙的矮小男子。幽光仿佛有自己的灵智一般，稍稍观察了他片刻便又离开了。一个个舞者查探下来，幽光来到了周易面前，似是有所发现，停留的时间也最长。不过最终他还是飘向周易身边的另外一个人。很快幽光便转了一圈，来到了紧挨在曲华生身边的杨开面前。昏暗的幽光陡然光芒大放，好似一头猛兽寻找到了最可口的食物，毫不犹豫直直地朝杨开脑海中撞来。明明仿若残烛之火，却是丝毫没有受到阻碍，瞬息间消失不见。杨开正一门心思地参悟那血照经的下半篇，忽然身躯一震，一种阴凉的感觉遍及全身，还不等他反应过来到底发生了什么，便感觉自己的识海防御被破，似是有什么东西冲进了识海。紧接着一个阴冷的声音在脑海之中响起，小辈，交出你的身躯。杨开大震，心神连忙沉浸识海之中，化出神魂灵体，一眼就看到了一团虚影朝自己扑来。那虚影明明看起来很虚弱，却偏偏给他极为强大的感觉。虚影瞬间爆开，化作一团灰色的雾气欲将他包裹。匆忙后退，
避开那灰色的雾气，应该暴喝一声毒蛇。那冲进自己识海中的虚影分明是一道神魂，他内心惊骇的简直无以复加。此前他虽然一门心思在参悟血照经，但为了防备裴文轩可能偷袭自己，是以一直分出一缕心神关注外界，可在这神魂冲进自己的识海之前，他竟是毫无察觉。会出现这样的结果，唯一的解释便是此人的神魂比自己强大太多，能骗过自己的感知。这是谁？应该立刻联想到了那盘膝的玉骨，一时间亡魂皆冒。这该不会是血妖神君的神魂吧？若真如此，那今天就完了。血妖神君生前可是八品开天，纵然死去无数年，神魂之力也不是他能抗衡的。眼见那雾气不断地朝自己逼近，杨凯一咬牙，伸手一指暴喝道：斩！一记刀光悄无声息地斩下，正是一直温养在石海之中的斩魂刀，辅以天眼之前传授的破天一击，此一招可谓是惊天动地。然而让杨凯绝望无比的是，斩魂刀光之下，那雾气仅仅只是散开了片刻，便又重新聚集起来，不依不饶地追了过来。杨凯几欲吐息，斩魂刀是地宝，虽然如今的品阶已经跟不上他的修炼节奏，又有被淘汰的征兆，但他毕竟是专门针对神魂的，又用破天一击秘术温养了这么久，可以说即便是下品开天猝不及防中了此招，也得头晕目眩一下，偏偏这雾气竟是不受阻扰，可见其神魂的精纯和强大。小辈还想反抗？那雾气之中传来苍老的声音：老夫等待数万年，如今终于得了良机，又岂是你能抗衡？乖乖将身体交给老夫，也可少受一些痛楚。斩斩斩！杨开不加理会，不断地催动斩魂刀，化作无数刀光斩下，自身的神魂之力也如潮水一般流逝。每一击刀光都能将那雾气打散，但很快又重新聚集，虽然看起来没将对方怎么样，却为杨开迎来了极为宝贵的逃亡时间，否则一旦被这雾气给包裹的话，那就真的完了。接连几十道攻击下来，杨开心定了不少，如今看来这神魂虽然强大无比，但毕竟时间太久了，早已不复巅峰之境，否则他哪能抵挡得住？而且斩魂刀的攻击并非没有效果，这一连串的攻击打下来，那灰色的雾气稍稍暗淡了那么一点点，尽管很不明显，可是这里毕竟是杨开的识海，他又如何能够感知不到？小辈奉死，待老夫夺了你的肉身之后，定将你神魂拘禁，叫你不得好死。那灰雾之中传来气急败坏的声音，杨开越发安心了，一边用斩魂刀不紧不慢地对付他，一边问道：血妖神君？扑来的灰雾顿了一下，紧接着传来暴怒的嘶吼：莫要在老夫面前提那老匹夫，老夫与他势不两立。杨开惊愕不已，这家伙居然不是血妖神君。按他的推测，这神魂之前应该是隐藏在那枯骨之中的，既然如此，又怎么会不是血妖神君？而且看起来这家伙跟血妖神君还有深仇大恨的样子。杨凯脑海中灵光一闪，想到了一个可能，除非那枯骨并非血妖神君的遗骸，而是旁人的。尊驾何人？还请报上名来。杨凯又是一击斩魂刀斩下，稍稍阻扰了他的攻势，此地乃是他的识海，在此与人争斗，他有得天独厚的优势，是以除非彼此的神魂力量差距很大，否则一般夺舍是不会成功的。灰雾冷哼道：老夫乃是黑鸦神君。杨开暗暗啧舌，这又是一个神君，
唯有上品开天才有资格冠以神君的称号。这黑鸦神君生前岂不是上品开天？怪不得死了这么多年，生魂力量还这么强大，还能想办法夺舍重生。让杨开感到好奇的是，这黑鸦神君怎么会在血妖洞天之中？血妖老匹夫敢囚禁老夫，这么多年过去了，那老匹夫死无葬身之地，老夫却活了下来，真是可笑。灰雾一边不断地朝杨开扑击，一边猖狂大笑。杨开这才知道，原来这家伙是被囚禁在血妖洞天之中的。血妖神君也是了得，生前居然将一位上品开天囚禁在自己的小乾坤世界里。这么说来，这黑鸦神君极有可能是七品开天了，否则不至于不是血妖神君的对手。老夫耗费了无穷岁月，直到100多年前才总算破了那该死的禁制，只可惜那个时候老夫也已经寿元将近了，肉身毁灭，只剩下一缕残魂。好在血妖老匹夫留下了血道的传承，老夫何等资质，血道传承轻松便参悟透彻。小辈，可知血妖老匹夫的血道功法何以唤作大焰不灭血照经？也不知是不是孤单了无数年，这黑鸦神魂啰里吧嗦地说个不停。杨开也乐得与他周旋，闻言道：黑请前辈解惑。黑鸦神君嘿嘿低笑道：大焰不灭血照经重点便在不灭二字上，无生无死，不生不灭，血照经修行到了极致，可滴血重生。放眼寰宇，此功法可是绝顶的功法。当年此功法现世之时，可是引起了好一场腥风血雨，最终为血妖老匹夫得手。杨开祈祷，既可滴血重生，那血妖神君为何还死了？黑鸦神君冷哼道：稍有极限，他老死了罢了。光阴之力何等残酷，古往今来无数豪杰，又有谁能摆脱？杨开一边退一边下手狠辣，点头道：如此说来，血妖神君的血道传承是为前辈所得，那之前的种种考验也是前辈所设。这黑鸦神君自己都说了，那血照经为他参悟透彻，既如此，又怎么可能还有血道传承的种种考验？不错，若非如此，又怎能找到适合老夫夺舍之人？黑鸦神君爽快承认：此地诸多考验，确实是血妖老匹夫生前设置，只不过被老夫施展手段挪移至此罢了。老夫本中意另外一个小子，此子似有血道根基，若能夺舍他，老夫也可省去不少苦修。不过你小子的血气旺盛的有些不像话，若是能夺舍了你，那老夫日后修行起血照经来必定事半功倍。小子，要怪就怪你命不好吧，居然在这个时候出现在老夫面前。他口中那有血道根基之人，定是大千血帝的周易无疑了。来到这湖心宫殿的庶人，只有他有血道的根基。而从黑鸦神君的话中，杨凯也得知了这里的种种考验，确实也是血妖神君生前为了传承自己的血道衣钵而设下的，只不过被这黑鸦神君用某种手段挪移到了这里。一个死人还有这么大的本事，这些神君果然非常理可以揣度。就在杨凯惊异之时，从那灰雾传出的气息忽然暴涨，紧接着便打出了一道无影无形的神魂攻击。杨开一时不察，被打个正着，霎时间神魂不稳，心神震动，整个石海都动荡不安起来，连幻化出来的神魂灵体都差点崩散。这老家伙一直在藏拙呀，杨开心头大惊。此前他见黑鸦神君被斩魂刀斩得根本无法近身，还以为这老家伙不过如此，
如今他忽然爆发出这般恐怖的攻击，杨开才知道他一直有所隐藏，目的就是为了让自己猝不及防。想想也是，好歹也是神君，又怎么可能只有这么一点伎俩？若真如此，他连突破自己的石海防御都做不到，更不要说妄图对自己夺舍了。黑牙神君疯狂大笑，崩散的灰雾再度汇聚起来，猛虎扑食一般朝杨开扑来。小辈，你以为老夫为何好心与你说到这些？只不过是要分散你的注意力罢了。如今的年轻人真是不知天高地厚。不过你放心，老夫夺了你的肉身之后，定会好好善待他的。你若有什么未了的心愿，也可告知老夫，老夫能满足的也会满足于你。三言两语时已到杨开身前，眼看着便要将杨开周身包裹。便在此时，杨开浑浊的双眸陡然恢复清明，身形急退之时低喝道：前辈好意，小子心领，我的愿望自己会去完成，就不劳前辈费心了。斩！斩魂刀再次爆出刀光，斜斜斩下，将那灰雾斩开。你，黑牙神君语气有些不敢置信，虽说他如今也是一缕残魂，能发挥出来的力量着实有限，但那也是一位神君的残魂，区区一个帝尊境，如何能够抵挡？可眼前的情况偏偏是人家在极短的时间内恢复了过来，让他本以为万无一失的计划出现了纰漏。听众朋友们，您刚刚收听到的是由喜马拉雅出品的武侠玄幻小说《武炼巅峰》，作者默默，演播人巨武八雅居啊。我心生出牵挂，共谁演绎这张金戈铁马，谁祝福真又算得到我。